你听说过狐狸娶亲的故事吗？在日本有这样一个传说，每当大晴天下雨的时候，就会出现狐狸结婚的现象。狐狸变换成人类的模样，可仔细看它们的脸，你会发现上面还有未褪去的狐狸毛，模仿着人类的婚礼仪式，举着灯笼，穿着西服，走走停停地观察着四周。因为他们有一个忌讳，那就是不能被人类看到。一旦被人类看到，狐狸会很愤怒，会惩罚这个人的整个家族。这天，天上又下起了太阳雨，一个小男孩站在门檐外看着远方。妈妈看他一副想出门的样子，连忙嘱咐他千万不要去树林，因为一旦碰上狐狸娶亲，整个家族都要遭殃。可孩子之所以熊，就是因为越不让他干啥，他越想干啥。此时小男孩心里好奇的不行，趁着妈妈回屋，撒丫子溜进了树林里。他在树林里四处乱逛，小眼睛也一个劲儿的东张西望，好像在找妈妈口中的狐狸娶亲。可一切看起来平平常常。突然，不远处泛起一阵浓雾，浓雾中传出奇怪的音乐。小男孩连忙躲到大树后，紧张地注视着白雾。没过多久，白雾中出现了人影。一群瘦脸人身的怪物正在缓缓走来，他们个个人身狐面，踩着音乐鼓点，整齐划一地前进着，时不时蹲下查看四周。前面带路的拿着灯笼，后面还有人背着嫁妆，感觉神圣的同时又觉得有点可怕。小男孩知道，这就是妈妈说的狐狸娶亲。娶亲的队伍离小男孩越来越近，他害怕的紧贴在大树上。好在狐狸并没有发现他，依然有条不紊地前进着。眼看狐狸们要走过去了，还是发生了可怕的事。小男孩吓坏了，急忙朝家的方向狂奔。妈妈早已等在了家门口，拦着他不让他进家门。妈妈说他看了不该看的，掏出一把匕首让他以死谢罪。小男孩不听妈妈叮嘱，偷偷跑到树林里看狐狸娶亲，一不小心被狐狸发现了。等他回到家，却再也进不去家门。妈妈拦住了他，告诉他看了不该看的东西，这个家已经不敢留他了。在他回来之前，有一只愤怒的狐狸来找过他，给了他一把匕首。妈妈把匕首拿出来，让小男孩以死谢罪，希望他不要连累整个家族。但到底是自己的孩子，妈妈告诉他可以去寻求狐狸的原谅，但狐狸是很记仇的，如果不能被原谅，恐怕还是个死。可小男孩并不知道狐狸住哪里，妈妈告诉他在彩虹的尽头。说完就关上了家门。小男孩难以置信地推着门，没推开。他又去推小门，还是推不开。这才意识到妈妈说的都是真的，能活着谁都不想死啊。小男孩决定去给狐狸道歉。他抱着匕首来到山上，真的看到了巨大的彩虹，站在原地看了片刻，脚步坚定地向前走去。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就是世界级电影大师黑泽明的晚年作品。影片的寓意比较隐晦，有人说这是告诫我们万物有灵，要学会尊重规则，也有人说他在讲述一个男孩的成长历程。你又是怎样认为的呢？